这是10几年前我在新加坡工作时发生的事情。那时候我1个月都会到印尼巴旦岛一次，因为星期六也要上班，所以每次星期六下班后，我就会直接搭船到印尼巴旦岛，然后星期天回新加坡去朋友的家住一晚，星期一就直接再去上班。这样的生活维持了3年之久。有一次，我在巴旦岛坐最后一班的船回到了新加坡。那次我打算约朋友去新加坡的牙龙，那时我骑着摩托车，结果不知道是不是太累了，骑着骑着就骑向位于玉廊的工厂。等到我回过神来时，发现自己已经快到公司了。因为已经到了玉廊，要去牙龙有点远，再加上时间已经是晚上11点了，所以我就决定在公司休息了。我进去公司后，警卫好奇地问我为什么会来。我说太晚了，没办法回青山了，就直接在这里休息了。公司睡觉的地方是那种装货的货柜改装而成的。然而，在我来到休息的地方时，我就发现了有3张符贴在墙上。一开始我也不以为然，觉得鬼魂那种东西不会被我遇到，所以我就赶紧去洗澡。洗完澡换好衣服之后，我看书看了半个小时，看一看时钟快12点了，所以就决定睡觉了。那时一个人在公司睡觉，心里其实还是有一点毛毛的，因此我把一边的灯关掉，另外一边的灯开着，心想有点灯光也比较踏实。不过，就在我刚闭上眼睛没多久，我听到了诡异的声音。那声音很难形容。原本我以为是警卫大哥在跟我开玩笑，可是想一想，我跟他不是很熟，他应该不会这样捉弄我才对。然而，我才刚这样想完，就听到了类似穿着木屐踩在地板的声音，而且那个脚步声正向我这边走过来。他越走越近，然后靠近到我的床头这边。那时候其实我非常紧张，我的眼睛一直紧闭，不敢查看，因为我很害怕，如果一睁开眼睛，会看到什么我不该看到的东西对着我贴脸开大。此时很紧张的我在心里开始默念着佛号，不过还没对那东西起作用，它就先对我起了作用，那就像数绵羊一样，不知不觉中我就睡着了。到了隔天早上起床后，我想着昨晚恐怖的感觉，很庆幸没发生什么事情，算是躲过一劫了。后来那个礼拜，我听说老板娘最近经常做一个可怕的怪梦，她说她梦到我睡觉的那个货柜屋下面埋着一个女人。我不知道那个地方下面是否真的埋着一位女人，也不知道那个梦和我那天的经历是否有关系。但在发生那件事情后，我也不敢一个人在公司睡觉了。从我小的时候，我就能体验到一些不可思议的事情，所以我经常会看到奇怪的东西。有时去到陌生的地方，就会碰上一些让人害怕的怪事。这是在我小学毕业旅行时所遇到的事情。事情发生在云林，那天是毕业旅行的第1天。晚上我们到达了饭店，因为当时的人很多，电梯有许多人在等候。于是老师告诉我们，住在低楼层的分成2队走楼梯上去，住高楼层的同学则坐电梯上去。因为我住在低楼层，所以就走楼梯上去。当时老师规定一个一个上楼，等前面同学走一段距离后再上去。轮到我上楼的时候，我就独自一个人走上楼梯。到了某层楼的楼梯转角处时，我稍微休息了一下。然而，正当我休息到一半的时候，电灯突然闪了一下。我想着可能只是接触不良而已。不过紧接而来的是，楼梯下方突然传来铃铛的声响。
我以为铃铛声可能是同学行李上吊挂的饰品，想说也许是后面的同学走上来了吧。于是我赶紧拖着行李往楼上走，避免挡到后面同学的路。不过我才走没多久，就感觉到下方传来的铃铛声越来越近，而且变得越来越大声。那位同学上来的速度也太快了吧！我感觉有点奇怪，所以探头往楼梯下方看去。结果我一看去，就看到一只惨白到不正常的小手正攀在楼梯扶手上，它正不断地往楼上走上来。我明白到那很可能是怪东西，因此害怕地快速往上爬去。不过那家伙似乎知道我看到他了，因为我听到他开始对我不断喊着姐姐。诡异的呼喊声伴随着铃铛声，加上楼梯间的回音，整个气氛变得很诡异。我很害怕，心里也忐忑不安。然而随着声音越来越近，我明白到不管我再怎么快，上楼的速度还是拼不赢他。于是我打算干脆爬到最近的楼层，如果有遇到人多一点的地方，也许就不害怕了。不过诡异的是，中途我所经过的每个楼层都是完全漆黑，一个灯都没有的走廊。看到这种情况，我感觉超危险，整个人也都快吓死了。我不敢进到任何的楼层内，只能继续往上爬。好不容易总算看到楼上有个楼层有灯光了，于是我赶紧爬上去。正当我快到达那里的时候，我有点太急了，一个不小心摔倒了，然后我的行李像是落石一般滚下了楼梯。当时那家伙的呼喊声和铃铛声还在往上靠近过来，所以我果断地直接放弃行李，然后一鼓作气地往有灯光的楼层冲去。而就在我往上跑的同时，我感觉到那家伙已经快追到我身后了。他就在我正后方叫着姐姐，那声音是如此的靠近，我不安的情绪整个快爆炸了，心脏都快跳出来了。好不容易我跑到了亮着灯光的楼层，然后马上冲进了走廊。在我冲进明亮的楼层内后，那家伙的声音和铃铛声一瞬间就消失不见了。声音消失后，我才带着好奇又害怕的心情，慢慢回过头往楼梯看去，好险没看到什么怪东西。那家伙离开了。后来我心情稍微平静后，感觉应该是安全了，才敢缓慢下楼捡行李。之后听到几个同学陆续上楼的声音，我才赶紧拿着行李去到入住的房间。当我进到房间后，我的室友同学已经在房间里了。他看我脸色很差，就问我怎么了。我把刚才发生的事情和他说了。他听了之后说，可能是你听错了，只是错觉而已。后来老师通知所有同学把行李放好后，到楼下大厅集合。我们2个人放好行李，就离开房间走楼梯下到大厅。不过在我们下楼的时候，经过我们身旁的是几个拿着行李爬楼的其他班级同学，我无意间听到他们正聊着，刚刚才在楼梯间是否有听到铃铛声？刚刚我还听到有人叫我哥哥。我在听到他们的对话后，想起刚才的事情，整个人起了鸡皮疙瘩。原来那不是错觉。后来我和室友说了我刚才听到的事情，他才开始感到有点诡异。之后当天晚上我们2个在房间内都睡不着，因为我们2个都很害怕，一直到了凌晨还是没睡着。所以我们开始聊天。正当我们2个聊天聊到一半的时候，突然听到了敲门声。当时我以为可能是老师或同学，于是没想很多，马上就爬起来走向门口，从猫眼看出去确认一下是谁。结果
我看出去门外没有人，我想说，会不会是别的房间无聊的同学在恶作剧？不过，正当我走到床边时，马上又听到了敲门的声音。我室友其实很害怕，但我认为只是有人在恶作剧。那些无聊的人一定是听到我走到门口的脚步声时就躲起来了。为了不让恶作剧的人发现我走到门口了，所以我想直接从门缝看过去，看是否有人的脚在那边。因此，我马上趴到地上，然后从门缝底下看出去，结果看到门口外面是空荡荡的。正当我以为对方可能已经闹完跑走了的同时，敲门声马上又响起了。我就这样看着门缝外面没有人，敲门声却不断响起，赶紧爬了起来，跑到门前，从猫眼看出去，门外也是空荡荡的。然后我马上打开了门，跑到走廊上查看，走廊上也没有人。这样的情况让我整个发毛，于是赶紧关上门，然后我和室友2个人就窝在一起，直到快天亮时才安心睡着。后来我才听其他同学说，有些同学昨晚似乎也体验到了诡异的事情。我那次的经历，也许有人会认为只是我的错觉而已。不过我始终还是相信，那间饭店是有那么一点古怪的。这是我刚退伍后遇到的事情。那时候刚退伍的我，因为有些无聊，所以就骑着机车去了一趟云林土库，那里找我的朋友。大约到了晚上快10点的时候，我看时间也不早了，于是就和朋友道别后回南投。那时我慢慢地往南投骑去，骑到一半的时候，我感到有些疲惫，肚子也有点饿了。我心想，现在如果有个地方可以停下来休息一下，吃个东西再上路的话，那该有多好。但是当时我是在一个前不着村后不着店的偏僻地方，连一个人影都看不到，更别提有可以吃东西的店家了。正当我想着该往哪里骑才能去闹区时，我看到了前方偏僻的道路旁有闪亮的灯光，那是红色的灯笼正在闪烁着。灯笼挂在一个店家门口，因为那灯笼很特别，所以我印象很深刻。我骑近后看了看店铺的窗户，透出一股黄色的昏暗灯光，白茫茫的食物热气正缓缓地从店内飘了出来。我想着自己真幸运，不用进闹区就找到一间店可以吃东西了。于是停下机车往店里面走去。进到店内后，里面客人零零散散，大约有3、4个人而已。不过店开在这种偏僻的地方，还有人来消费，其实是出乎我预料的。之后我看了看菜单，有卖面条和小菜。我向老板点了1碗面和一些小菜，价格刚好100块。老板微微点了点头，让我知道他听到了我的点餐。然后我随意找了个位子坐了下来。我才刚坐好，就发现店内其他客人的目光似乎都目不转睛地盯着我看。虽然感觉有点不自在，但我还是继续观察着店内的情形。我随意看了几眼，就发现古怪的地方。店内的照明虽然是温暖的黄光，但是正在烹煮东西的老板和客人看起来却都是灰蒙蒙的，它们的颜色很不自然，有点像是老旧电视那样的色相。而且诡异的是，店里的人都没有表情，板着一张脸。正当我觉得气氛有些奇怪的时候，老板送来了我的面还有小菜。然而在我准备大快朵颐的时候，我发现食物看起来也是灰蒙蒙的。虽然一直觉得很奇怪，不过我还是吃了。结果才吃了1小口就吓到了，因为冒着热气的面条竟然是冰冷的，而且味道吃起来像是肥皂一样。我马上把东西吐了出来，
当时想着遇到奇怪的状况了，因此赶紧拿出钱包走向老板，马上结账要离开。我拿出100块给老板，老板看了看我手中的钱，然后他的脸从面无表情变得一脸狐疑地看着我，接着他抬头直勾勾地盯着我看。被他这一看，我一下子就感觉到一种莫名的恐惧，然后全身起了鸡皮疙瘩。我真的吓到了，所以赶紧把钱丢下，就逃出那家店，骑上我的机车离开了那里。之后我回到了家中，想着那家店真诡异，不过也有可能是我太累了，所以感官出了问题，因此才会整个人神经兮兮的。那个老板应该觉得我是一个怪人吧。但是过了几天，我去逗六找我的大学同学时，特意绕去那家店所在的那条路看了一下。怪的是，我在那条路怎么找也找不到挂有灯笼的那间店，那间店就这样消失了。那天发生的经历让我感到很不可思议，也很害怕。后来随着时间的流逝，我也渐渐忘记这件事情了。一直到了前段时间，某天半夜2、3点，我从外县市回南头的路上时，无意间又驶到了那条路上。正当我停在路口等红绿灯时，我远远就看到了前方远处正在闪烁着亮光的，就是那熟悉的红色灯笼。2017年的8月，原本在台北上班的我，突然接到家里的噩耗，父亲走了。父亲走了之后，我为了方便照顾母亲，便回到台中跟母亲住在一起。当初我也是因为台中工作不好找，才到台北发展，现在回到从小长大的地方，只能从零开始了。不过我的学历不是很好，所以找工作时经常没有下文。经过了1个多月，我还是没找到工作，只好先从大楼物业管理的工作开始找起，后来也入职了。对于公司来说，我这种年轻人就是新鲜的干，所以被要求做大夜班，上班的第1天就被交代了很多事情，我也很快就习惯了。我被分配到的大楼一共有20几层楼，一天要巡逻2次，第1次巡逻时间是晚上11点，然后到了凌晨4点再巡逻第2次。巡逻的路线是先从中庭到泳池，接着是2楼的公共区域，之后是上到顶楼最上面的水箱房登记打卡，然后从楼梯下楼，再一层一层去到前后安全门的交接点登记打卡，最后就这样一路回到1楼，结束巡逻工作。这样的工作我做了大概1个月左右。之后，我发现有点奇怪的地方。每次巡逻时，在经过9楼的时候，都有股很沉闷的感觉。我不知道是楼层的空气不流通，还是其他原因，总之就是有股说不上来的压力。不过奇怪的是，都已经有一股沉闷感了。整栋大楼就唯独9楼走廊上的2侧窗户是紧闭着，而且还特别脏。因此，我每次上班前碰到清洁的大叔，都会和他提起，希望他可以清扫。但是清洁大叔每次听到我的话后，都不太理会，有时候甚至还会要求我别管太多。我很纳闷，怎么都不擦9楼的窗户呢？因为我很在意，所以有天我去问了经理，为什么9楼的窗户永远那么脏？经理一听到我的问题后就说：“你没听说过那件事吗？”我皱着眉头，不知道他在说什么。经理看我一副不知情的样子，就告诉我说：“没什么，不知道也没关系，好好工作就好，别管太多了。”说完，他便打发我走了。就这样，9楼让我越来越在意了。后来我又发现9楼还有点古怪。
因为每次我在9楼巡逻时，手电筒的灯光都会突然变得特别微弱，但是只要离开9楼后，手电筒又会恢复正常，这真的很诡异。虽然我一直觉得很古怪，但也没有其他选择，就继续在那栋大楼执勤了一段时间，一直到了中秋节的那天晚上11点，我开始执行第1次的巡逻。我一如往常的去到了顶楼水箱房打了卡，然后就在我准备走去安全梯时，不知道为什么，突然感到背后发凉，头皮有点像被电到一般刺刺麻麻的。我停下来稍微看了一下周围，好像也没什么怪怪的，应该是自己多想了，因此就继续从安全梯下楼，一路下去到每个楼层巡逻打卡。不过，当我走到19楼的时候，我感觉到原本只有9楼才会有的那股沉闷感出现了。我心想，这里怎么感觉跟9楼一样？因为越想越觉得诡异，所以我决定加快脚步，赶紧结束巡逻。然而，就在我到了17楼时，突然隐约听到身后的地板发出了扣扣的2声。我马上回头看过去，然后问：是谁在那里？走廊的尽头没有人回应，也没看到人。我看没人，就继续下到16楼的打卡点。到了16楼后，那个敲击着地板瓷砖的扣扣声突然又出现了。因为我一直说服自己应该只是大楼的人，所以没有理会，就继续走下楼去。不过，在我一路巡逻到13楼后，我开始感觉到有点毛了，因为每次只要我到了楼层的打卡点，身后就会出现那个扣扣声，而且那个声音的节奏似乎越来越快了。我也开始感到紧张又害怕，所以果断放弃巡逻，就一路赶紧往下跑。一路上那声音不断出现，跟着我。我害怕的不敢回头，一直到我逃到9楼，那个声音才突然停止。我战战兢兢地走进9楼，在我走到9楼走廊中间的位置时，听到有人从我身后喊了我的名字。我反射性地回头看过去，结果又是什么人也没有。有时候，什么都没有的情况比看到了还令人害怕。接着我赶紧把视线移回前方，然后看着走廊尽头的窗户，还是依旧很脏。不过我发现窗户似乎好像有股违和感，因为平常透过9楼的窗户是能看到对面广告招牌的反射光线的，但是现在看起来却是乌漆嘛黑的。正当我一举起手电筒想看清楚状况时，我的手电筒整个直接熄灭。我吓了一跳，赶紧检查了一下手电筒。然而，就在我检查手电筒的时候，感觉到自己脸上有股毛毛的感觉，那就像是毛线整坨粘在脸上的触感，很不舒服。因此，我一直拨弄着自己的脸，想把那感觉弄掉。就在我紧张地胡乱拨弄着脸的时候，窗户那边突然传来了女人的尖叫。接着我马上就听到一股很大的撞击声，伴随着回音从楼下传了上来。我心想，糟了，不会是有人坠楼了吧？赶紧拿起对讲机呼叫柜台的其他人，但是对讲机却失灵了。于是我赶快搭乘电梯下到1楼，然后按照9楼窗户的位置来到了马路上，但是那里什么东西都没有。虽然这种情况令人感到恐惧，不过我也很庆幸，好险没有人坠楼。之后我回到了柜台，开始调阅监视器，想弄清楚我到底遭遇到了什么。结果我看到9楼监视器的画面，从11点30分开始就突然呈现全黑，而那个时间点差不多是我刚走到9楼的时候。后来我也发现，那天一直挂在我身上的佛像玉佩，也从原本的绿色变成了黑黑的颜色。那天晚上，
我就一直带着恐惧值班，一直到了隔天早上，秘书小姐来上班了，我就跟秘书说，我正在烦恼交接的工作日志该怎么写，因为昨晚的遭遇不知道该如何记录。然后我把事情的经过告诉了她，她听了后脸色变得很沉重，说她什么都不知道。一直到了某一天，这栋大楼跟我关系比较好的某个住户告诉我说，这个社区常常有人跳楼，而且都是女性，年纪也都很轻，已经9个人了。更加诡异的是，事情都发生在晚上11点多。然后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晚上11点多的时候，经常就会听到中庭有撞击到地面的声响。但是每次去查看都没看到任何东西，所以社区的住户都很有默契，晚上11点之后都不太会在社区内乱晃，甚至也不太出门。我在听了他的说明后才明白，那天我所遇到的应该就是那些自杀者的灵魂吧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讨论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我的频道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